大家好，欢迎来到中老年讲堂。如果您觉得糖糖的视频还不错的话，可以点击订阅并给糖糖点个赞，还可以分享给您的朋友，同时点亮小铃铛接收最新动态。您的支持是糖糖最大的动力。无论对男人还是对女人来说，性爱都是一件最欢乐的事情。而对女人而言，性爱的主要发生地是阴道。了解清楚阴道的生理功能，可以更好地帮助夫妻双方达到性高潮，实现完美的性爱。有些女人达不到性高潮，主要就是因为不了解私处的生理常识。性生活虽然美妙，但好事多磨，在与伴侣进行美妙性事的同时，姑娘们总是会遇到各种各样的困扰。有一类问题出现的频率相当高，那就是性高潮的问题。女人性高潮是什么感觉？对于性高潮的生理机制，经典书本是这样描述的：一、女人性高潮的感觉。性高潮是性反应过程中最短暂的一个阶段，大约只持续几秒钟。它是通过肌肉的不随意痉挛释放出性欲望的能量，从而获得波浪式的快感。女性最富性感的器官是阴蒂头，其次是阴蒂体、小阴唇、外阴道三分之一的区域。而著名的性学家海特在他的性学报告里对女性的性高潮感觉是这样描述的：我的身体感到悬浮飘起，充满力量，一股奔腾喷涌的烈焰强烈吞噬一切，美妙至极，几乎使人无力承受的极度狂喜。我感到极度兴奋，我的呼吸急促，同时我的头变得轻飘飘的，像是在一个梦幻的世界，声音遥远，时间像停滞一样。不错，女性的性高潮以一种称作悬滞感的感觉开始，那一刹那她似乎是悬在半空中，通常为一秒钟到三秒钟。这种悬滞感相当于男人性高潮前经历的不可避免感，随着阴蒂受到不停的有节奏的刺激，极度敏感的神经将冲动送到脊髓，又在脊髓里马上改道送回骨盆区的性高潮肌肉。在性高潮的这个阶段，没有两个女人的反应是完全一样的，尽管她们身体经历的生理变化相似。有些女性很平静，有的女性不是呻吟便是尖叫，有的攻击背部或咬旁边的东西，如手臂、枕头等。当知觉开始恢复时，不过几秒钟的事，几乎所有的女人都感到温暖，先是骨盆，然后遍及全身。女性在性爱时出现多重性高潮并不是什么性变态的表现，也并不表明是性欲过度、受性的、非女性化的。调查中发现，有些女人承认她们有负罪的心理负担，原来她们担心有着这种感觉会玷污了婚姻的纯洁神圣。体验性高潮的问题是一个有关夫妻的性情、性成熟、爱好和选择以及做爱艺术的问题。二、多重高潮是正常的反应。性欲亢进的女人，一位初婚的少妇紧锁眉头说，她丈夫是一位很温柔、特懂风情的男人，每次同房都非常成功，可是近来她却为自己的反常现象烦躁不安。因为丈夫每次尽完职责后便带着无限的惬意和快乐在她身边喘息，而她则希望丈夫继续留在她体内，附在她身上。她感到自己体内尚有一股奔腾不息的激流在咆哮，希望丈夫能继续做一次。为此她怀疑自己是不是得了性欲亢进，身体出现了问题。其实女人拥有多重高潮是正常的，夫妻生活中当女性最后一次萎缩后，她的身体会迅速失去性紧张。马斯特斯和约翰逊称这阶段为消退，如果他们不是马上消退，而是返回平台期，并且还能反复地从平台期再刺激到高潮时，这种现象就是多重高潮。而每个女性都有这个潜力。女人有多重性高潮能力的原因是其骨盆里有大量错综复杂的血管，一次性高潮的挛缩很少能排出所有淤积的血液。可以这么说，第一次高潮后女人仍然充满性动力，可继续挛缩，用不着大量刺激，
他就能一次又一次使紧张重新升到高潮点。实际上，他所经历的任何性高潮的强度取决于他的盆骨里静脉的充血量，有时充血量少，高潮因而低，有时充血量多，高潮便达到顶峰。就是在这种时候，女人非常有可能经历多重性高潮。有时由于解剖上的差别，比如说一些女人的静脉网发育不全，这些女人就难以达到高潮。这个问题在她们生下第一个小孩后似乎就消失了。的确，对许多在孕前经历过性高潮的女人来说，生育后性高潮来得更容易。有时第一次做爱便有多重性高潮，这就是所谓的妊娠效应。这可能与妊娠期间骨盆静脉能量增强，数目增多有关。女人需要被高潮释放，如果性兴奋期与平台期逐渐积聚起来的静脉充血没有被高潮释放，则女性会产生烦躁情绪、同房失败感，甚至还有严重的腰痛。比如许多女性在月经期间因性欲望升腾而又不能同房时，便会产生腰痛现象。往往有多重高潮的女人需要3次到6次高潮才能使全身完全放松。三、女性达不到高潮的原因。完美的夫妻生活离不开高潮，如果你至今还没有经历过高潮，一定要改变自己了。当然，也有一些女性会发现自己在进行夫妻生活的时候总是达不到高潮，在出现这种情况的时候，她们总认为是因为男性的原因，却不知夫妻生活女性达不到高潮有些并不是男性的原因，可能是因为以下这些原因。一、男方原因。一般来说，女性在进行夫妻生活的时候出现达不到高潮的现象，有可能是因为男方的原因。可能在同房的时候，男方的前戏做得不够足，让女性的性欲不够高，就会让女性阴道的分泌物减少，这样在进行夫妻生活时会因为干涩疼痛而让女性出现不适，也就不能体会夫妻生活所带来的高潮感。或者是一些男性在进行夫妻生活的时候突然中断，出现阴茎软下去，这些情况都会让女性得不到高潮。不过女性也要知道，除了男方的原因，有时候出现夫妻生活得不到高潮也可能跟自身有关系。二、自身的原因，心理负担过重。有些女性在平时会因为生活上的压力过大而让自己的心理负担过重，而有研究调查，女性心理负担过重时在进行夫妻生活会让自己得不到高潮。三、疾病导致。如果女性出现一些生殖道疾病，如阴道炎，在进行夫妻生活的时候就容易出现不适或者腰痛感，而这种疼痛的感觉就会让女性感觉难受，这样女性就感觉不到高潮，也就会排斥夫妻生活，时间一长就会导致性冷淡发生。四、过于疲劳。有些女性在忙碌了一天后让身体过于疲劳，在这种情况下如果没有得到足够的休息就进行夫妻生活，会因为疲劳而提不起兴趣，这样在进行的时候就不容易达到高潮。如果出现以上几种情况，最好选择先进行身体的调理，这样可以让夫妻两人的性生活更加甜蜜幸福。总而言之，完美的性生活离不开性高潮，如果你至今还没有经历过性高潮，一定要改变自己了，营造良好的性生活环境，以正确的心态去面对，相信通过你们的努力一定可以达到性高潮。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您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别忘了分享给朋友一起讨论， YouTube 和 Facebook 都能找到糖糖哦，期待看到您的关注与互动。